好，在今天这个视频呢，我们来讲一讲日食、月食功能中间的月食的功能。从心逆功能放眼往下一拉，然后选择日食、月食是特别兴趣下的第三个。然后我们就可以点击第一个按钮，可以选择哪一次的日食或者月食，我们选择月全食就可以了。日食和月食其实区别还是蛮大的。上一次日食的视频我们就提到，日食尽管每年都有，但是呢，每一次可能只有一个很小很狭窄的一个区域你可以看到日全食，而月全食就比较普遍了。一般来讲的话，如果发生月全食呢，地球上1/3的地方都可以看到月全食，所以它的几率就非常的大。而且月全食一般都是一次就来好几个，比如说像2003年到2004年，这中间有连续的4次月全食，然后就隔了2年，然后从2007年到2008年1年之内呢又发生3次月全食，然后每次都是这样一个循环。那我们这一次的现在正处在这个3个月全食的阶段，从去年的2018年1月31号开始，到这一次的2019年1月20号，也是连续的3次月全食。在前2次月全食呢，国内都可以看到啊，这一次1月20号这一次的国内看不到啊，在美国是可以看到第1次和第3次，所以每个地方都可以看到2次，还挺公平的。我们下面就选择2019年1月20号这一次，我们来做一个计划。好，打开月全食以后，在新的版本里面，我们把地图稍微缩小一下，你就会看到有这样一个线条。这个线条实际上可以帮助我们知道什么地方可以拍到月全食。讲这个之前呢，我们先大概来说明一下月全食是怎么形成的。让我们来看一看这样一个图片。首先我们来看上面这一个，这里是太阳，然后太阳照到地球，太阳相反的方向肯定就形成了一个阴影了。那么这个阴影是个黑色的这一块呢，就是个圆锥体，那就是地球的本影。如果你在这个本影中间呢，你是看不到太阳的。然后在这两边呢，还形成一个半影。所谓的半影就是如果你人在这个地方，你去看太阳的方向，你可以看到部分太阳，然后有一部分太阳是被地球遮住了，所以这就是半影。如果月球呢刚好从这个阴影中间经过呢，它就会形成月全食。那如果我们这边在这里切一个剖面，然后就是我们下面看到的这样一个图，中间红色的部分呢是地球本影，外面这个灰色的地方呢是地球半影，而月球呢是逐渐的靠近，慢慢的和这个半影相交，然后慢慢的又和本影相交，然后经过本影再出来，就是月全食的整个一个过程。在这个过程中有几个比较感兴趣的事件，我们这边可以说一下。那大家了解了，一般2个圆形如果互相相切的话呢，有4种不同的切法。第一种相切就是2个外切，就是月球在这个圆圈的外面，这是第一个外切，我们称之为 P1。P 是指半影的意思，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英文单词是 penumbra 这个就是它的第一个字母，所以我们就 P1 表示第1次相切。那其实还有2次相切，分别是和地球半影的类切2次类切。那这边因为在这种情况不是特别的重要，所以我们就不说了。然后最后一次还有一次外切，就是 P4。这为什么是 P4 而不是 P2、P3 的原因就在这，因为它是第4次的相切。而月球和地球本影这个圆圈呢，也有4次相切，分别是呢 U1 是第1次外切，然后 U2 是第1次类切， U3 是第2次的类切，和 U4 是第2次的外切，所以刚好是4个不同的时间。最后再加一个时辰，也就是说月球在地球本影的最中间的时候。所以从这边呢，我们就因此得到了7个不同的事件，分别是半影、时始、粗窥、时际、时申、升光、复原和半影时钟。对应的这几个符号呢，大家也都熟悉一下，因为我们后面都会用到。好，这边你再去看这几个，你就明白是什么意思了。你看这7个对应的7个不同的时间，以及它对应的月亮的仰角，就和我们刚才说的7个事件是一一对应的。同时呢，在这边我们可以看到6个不同的线条，也就代表在不同的情况。那比如说，我们先把它先把这个清掉，先把相机位置清掉。好，然后我们把我们的相机放在 P1 的位置，大家注意看上面的这几个角度啊，这个仰角大家看到没有？半影、时始的下面的仰角几乎是靠近0度，也就是说，在这条绿色的 P 这条线上的时候呢，当月初的时候，刚好是半影、时始的这个事件发生的时候。那这样你就好理解，如果到了 U1 呢，对应的是粗窥，那么这一个的仰角就会刚好变成了0，也就是说，在月初的时候呢，刚好是粗窥发生。那么后面
2呢就是指对应的是实际。那也就是说，如果往这一边，从右3往右边看呢都会不错，因为如果说再往这一边走的话，大家可以看我把我的相机放到这个位置，你会发现在时升的时候月亮已经到了地平线以下了，所以你连时升都看不到了，那这样就不是特别的好了。那所以从这个几个图的理解呢，我们从右3往这边来看，你都可以去看这个月全食。如果往这一边呢就是看不到了，比如像这一次你看中国的位置是在这一块，完全看不到月全食，而这一边呢，美国南美这一块呢就不错，因为它是在这一个方向。那如果我们以这一次的月全食为例，我们把我们的相机位置大概设置到美国西部这一边，我们注意到一件事情，就是大家注意看这个仰角啊，时升的时候仰角是 48.1 度，这就说明它的仰角实际上非常的高，也就是高高在天。那这时候如果跟前景配合呢，就不是特别的好拍摄呢。找一个前景比较高的地方来拍摄，那比如说像一个山峰，或者说一个城市里面的建筑物，或者很高的一个桥，这都是一个不错的选择。那这边呢，我就以这个美国的优胜美地这个国家公园里面的这个哈弗洞作为一个例子。哈弗洞是个很高的山，尤其是它，如果说我们长按它一下，我们变成当前时间，我们来看这个月亮的方向，月亮方向是朝东边偏南一点点。那也就是说，如果我们朝这个方向来拍它的话呢，差不多月亮在时升的时候刚好在哈弗洞的上面。那这边我知道这里有一个地方叫做镜湖 Mirror Lake， 这个地方我们把它设为我们的相机位置。下面我们来就看这个月亮的序列的形状是怎样的啊。那一般来讲的话，摄影师会从粗窥一直拍到复原这样一个阶段，但也有人说我想把月食的整个过程记录下来，你可以从半影实时开始到半影实时结束都可以。但是在半影月食的时候呢，月亮仅仅是比平时稍微暗了一点，所以除非你真的是想做天文方面的记录啊，一般对于摄影师来讲的兴趣不是特别的大，所以我们这边就以从粗窥开始来拍摄。我们长按它，把它设为延时和序列摄影的起始时间，然后我们再长按这个复原，把它设置为延时和序列摄影的结束时间。然后这时候我们到前面一页去看，我们改成月亮序列，大家看到这个序列的形状就画出来了。好，下面呢我们就选择到这个焦距，然后改成一个比较广一点的焦距，先改成14吧。这时候如果从地图上看的话呢，其实不是特别的直观，我们可以看到序列是大概这个形状而我们的哈弗洞在这个位置，但是具体之间的相对的关系呢，我们很难通过地图这种俯视的方式能够看出来，所以我们就选择到去近宽的模式来看一看。好，这就是月亮的一个序列，那这个正好是哈弗洞的位置嘛，那也就是说这个序列刚好从哈弗洞上面掠过，但是呢它这下面这一部分大家看到已经被遮住了，所以如果我想拍摄整个序列的形状呢，这个地方可能不是特别的好，所以我就要考虑往后再移一点，往后移到这个位置。当然了，我最后要去判断这个位置能不能走到，我这边只是给大家一个演示的一个例子。然后我们再次到虚景框去看一看。好，这时候就差不多可以了，我再往后再调节，往这边再调节一点点吧。好，大家看到从月食的开始一直到月食的结束，整个的这个序列我们都可以把它记录下来。同时下面呢是一个非常著名的一个哈弗洞这样一个前景，应该是非常不错的一个画面。同时你看这上面是一个曲线这下面哈弗洞本身也是个曲线，两个曲线刚好配合，所以我可以稍微把焦距调一下，比如把焦距调到28，这个焦距你看可以刚好把这个序列的整个过程给记录下来。好，这就是一个计划就产生了。在这边大家拍摄的时候有很多种拍摄的方法，我一般的建议呢是大家带2台相机去拍，一张呢就用这种28毫米的焦距去拍一个延时的一个过程。怎么看延时的拍摄情况呢？我们就到延时摄影就可以了。大家这边注意到这个数据是有冲突的，因为我们4个数据都已经设定了，所以我们就长按它一下就好了，把这个变成自动的，从7点34分开始拍摄起，一直拍到10点51分，一共是3个小时17分钟。如果10秒钟拍一张的话呢，其实没有必要用10秒，我们改成30秒拍一张就好了。然后就产生13秒的一个延时，一共是394张照片。这边可以告诉我们一些照片的细节，比如说你可以这边选择你每一张照片有多少兆，这样知道你需要多少的内存，这些都没有问题。然后下面呢，你就可以长按它一下，然后就可以开始模拟它。你可以看到这个月亮慢慢升起的过程这时候慢慢就变成月食就出现了。
我们看看结束是在什么位置。结束是在这个位置结束了，所以刚好可以在这个取景框里面看出来。那你拍了这么多照片以后呢，如果你想做序列摄影的时候，你比如你现在是30秒钟拍一张，那我们实际做序列的时候，我们可能说5分钟或者10分钟拍一张，那你就每隔这么个20张就取一张照片作为叠加，最后形成一个序列就可以了。或者说你1分钟2分钟取一张照片叠加在一起，也可以形成一个月轨的照片。这个待会儿给大家看一个月轨照片的例子。这个例子呢，是我上一次在拍摄月全食，就是2018年1月31号拍摄日全食的一个计划。可以看看我当时做的一个模拟就前面就是一个建筑物，然后我希望这个月全食的序列刚好从这旁边掠过，所以我们来看一看实际拍摄到的照片。好，这就是实际拍摄到的照片。这张照片实际上我用延时摄影的很多照片，就像我刚才说的那种方法取其中一部分照片做成了这样一个序列。大家看到在月全食的是在这个位置，它的曝光是刚刚好的，也就是说我在拍摄延时的过程中呢，我的曝光都没有变化。我为了保证月全食的时候刚好曝光正确，所以在半影月食的时候呢，它自然就会过曝，所以这边都是过曝的。然后慢慢的这边进来以后呢，到这里就变成刚好的曝光，这就是你的月亮序轨。虽然说这一块过曝，但是我觉得完全没有问题，因为我通过这样一张照片呢，把整个月亮的亮度这个变化的过程完全给记录了下来。好，那么这边一张照片大家可以横过来看这一张就是个我刚才说的月轨的照片，这边同样是过曝的，但是这一边呢有一些红色的颜色，这个红色颜色就是在月食的时候形成的颜色。另外呢，其他这边的星轨也都可以看到。这一张照片呢是我在月全食的时候用另外一个相机用长焦来拍摄的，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红色，很多人把月全食称之为血月，就是这个原因。尽管月亮在地球的本影中间是看不到太阳的，但是呢太阳有些红光，因为它的波长比较长嘛，所以它还能渗透到这个阴影中间，形成了这样一个红色。这一张照片呢是在食神的时候拍摄的，这样一个月亮刚好在旁边这个建筑的建立上对齐但是就是也就构想好了这样一个构图，然后拍摄到的画面。有人可能会问，这张照片是一张拍摄出来的还是合成的？我就告诉你，这一张是一张拍摄出来的。为什么可以做到这一点呢？其实原因非常的简单。城市建筑物打了灯以后，像我们这边看到的这个前景的建筑物，它的异位值也就是曝光值差不多是1，而月全食的时候，月亮的曝光值差不多是在-1到3之间，取决于它进入那个地球本影的这个深度有多少嘛。所以这两个曝光值实际上比较接近，所以呢，一张照片就可以把两个都拍摄的曝光刚刚好。所以从此呢，我们也可以得到一个小的一个技巧就是如果你想拍摄月全食，最好在城市里面去拍，而不是到野外去拍。当然，野外如果说你的前景你可以打灯，比如说一个很漂亮的石头，不是特别大，你可以用低光打灯的方式打灯，那完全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如果前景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山，你完全没有可能用打灯的方式，那它的异位值会比你月亮在月全食的异位值要低很多，这就很难做到一张照片就可以拍摄成功了。所以这边的一个小技巧大家可以掌握一下。好，今天关于月食的介绍呢，我们就介绍到这里，谢谢大家，我们下次再见。